这个桃园机场嘛用要倒大，以前是人潮汞汞滚，平常时拢是10多万的旅客咧出入，若是拄着大假日，甚至高达15万人。这个病毒一个流行了后，旅客是愈来愈少。到14号这个礼拜2，为第一航站入境的人数竟然是0无半个人。当天桃园机场所有出入境的人数加起来，嘛才669个人，创下着桃园机场启用41年来上惨的纪录。所以今仔日中昼开始，第一航站甲第二航站加起来有20个登机门关起来，要来减省人力的成本，嘛借这个机会来整修航站。对于上海飞到桃园机场的吉祥航空是 A5 登机门最后一位使用者，但最后一批旅客到位了后，登机门就被关起来。我觉得他如果这样做的话是合理的吧，这样也可以减少人的扩散。我觉得没有必要，分散一点，应该大家都安全一点。桃园机场启用41年来，头一摆大幅度关登机门，因为桃园逐天出入境总人数对4月开始逐天咧减少，定定无到1000人。14号离第一航下入境的人数甚至无半个。所以，对17号开始，包括第一航下 A1 到 A5、B1 到 B5，以及第二航下 C6 到 C10、D6 到 D10，20个登机门拢总暂时关起来。出入境集中伫第一航厦到第二航厦之间的所在，保留18个登机门。也看疫情的发展，那目前可以减低人力的负担，也可以进行一些整修，那我们就一步一步来推动。它还是要考虑我们使用者啦，或许是相关业者的动线安全、便利，而且要很清楚。已经关起来登机门，候机室空无半个人，大门嘛关起来。只有看到一条红色线，顶悬写暂停使用，唔知当时才会拍开，过一摆迎接旅客来临。